他名叫春子，是一名杰出的庭院设计师，44岁，依然单身。公司举办的一次活动上，春子的上司试图介绍一名部下给他认识，春子委婉地拒绝了。他说自己不觉得有结婚的必要，坚称要把未来托付给他热爱的工作。这位女士名为千春，一家旅行社的合同员工，34岁，享受单身生活。忙碌了一整天之后，千春下班回到家，一进门就听见父母、妹妹还有妹妹的男朋友在聊天。妹妹埋怨千春还没结婚，因为千春不嫁人，她就不能和男友一起搬来住。父亲也表示不理解，为什么千春还没找到归宿。听到这些话，千春心中百感交集。母亲发现躲在门后的千春，急忙转移话题。晚饭后，千春躺在床上，母亲进来想和她谈谈。千春感到异常烦躁，冲出了家门，来到了她最爱的公园，坐在长椅上，愁眉苦脸地喝着啤酒，一罐接着一罐。千春喝酒解愁的身影恰好被回家路上的春子瞥见。千春将所有不快寄托给一架纸飞机，猛地扔进了前面的喷泉里，因为使出了吃奶的力，不小心也甩飞了手链。春子见状，连忙跑了过来，放下手中的包裹和购物袋，迅速向水池走去。千春满头雾水，误以为春子是来捡他的手链，一边感谢，一边指给春子看手链落在哪里，却见春子径直走向排水管。春子边走边说这样会堵塞排水管。千春这才明白，春子的目标原来是那架纸飞机，而不是他不小心丢失的手链。千春只好自己趟水进池去找那意外失手的手链。恰巧两人同时找到各自的东西，这时喷泉系统突然启动，俩人瞬间被水淋得透湿。巡逻警察将他们带到了警局，解释说附近有居民投诉，有人醉酒后在喷水池里游泳，怀疑就是他们俩。千春急忙摇头否认，我们没有那么做。春子在旁边向警察详细说明了整个经过，待到一切都解释清楚，外头已经亮起了晨光。两个本是陌生人的女性在警局门口相互介绍了自己。就在春子转身预备离开，只听背后的千春打了个喷嚏，她冻得瑟瑟发抖。春子没办法，只得将千春带回自己家，让她换上了一套干净的衣服。千春在桌上发现了前夜公园的照片，从谈话中了解到那座公园正是春子设计的。千春向春子透露，自己是因为得知前男友即将结婚，才情绪失控跑到那公园的。每当想起结婚，千春就忍不住心生悲伤，自言自语，是不是自己真的嫁不出去了？春子一边倒咖啡，一边淡然说道，嫁不出去又能怎样？这事本就不应勉强。千春惊讶地看着春子，你是第一个这么说的人。转眼间到了千春上班的时间，春子看着这个匆忙的身影，他正要迟到了。春子只能无奈地骑上摩托车送千春去上班，送到后便立刻驶离。春子下班回到家，停好车，在小区门口巧遇千春，手提着昨日借的衣物，他来归还春子的衣服，并表达他的感激之情。为了表示谢意，还特意挑了一堆菜，打算亲手做顿饭款待春子。春子被这份心意打动，难以拒绝，望着桌上一盘盘佳肴，春子好奇地问千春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开心事。千春笑着说，他今天偶遇了一位老朋友，他们曾经有过一个约定，如果到了35岁还单身，就结为夫妻。千春觉得自己好像看到了结婚的希望。他说，虽然懂得道理，但心里依旧渴望婚姻的温暖。说完，千春拿起包包离开了春子的家，留下春子面对满桌的美食，默默无语。因为帮助了老友解决了一个大麻烦，老友邀请他共进晚餐，他们重提往事，笑语盈盈，气氛愉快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老友突然提起了他们5年前的那个约定。老友对千春说，那些过去的承诺就让它过去吧，他梦想中的家庭生活需要一个能为他生2、3个孩子的妻子，他认为必须娶个年轻的女子才行。千春的笑容凝固在了脸上，他勉强维持着自己的情绪，结束了这次聚餐。回家路上，千春终于没能忍住，情绪崩溃了。他不自觉地走到了公园，坐在长椅上，一边喝着啤酒，一边啃着蔬菜片，却没注意到春子刚下班回来，正站在他身后。春子看着独自喝酒的千春，慢慢走了过去。千春回头看到了春子，不好意思地笑了笑，随即整理了一下自己的零食，为春子让出了一个座位。千春向春子吐露，他和那位老友之间已经没可能了。春子看着千春将烦恼转化为食欲，狼吞虎咽地吃着手里的零食。春子提醒千春，这样吃对身体不好。千春无所谓地笑了笑，大口喝着啤酒后回答说，如果因为吃零食能早点离开这个世界，那也未尝不是一件好事。快35岁的千春似乎遇见了自己孤独的终点，一提及这些，千春忍不住泪流满面。春子面对泪眼婆娑的千春，不知道怎样的话语才能安抚他的心。
春子自己心中也有着未解之忧。就在今天，春子接到了公司领导的通知，她将被调岗，从设计师的位置调到公司旗下的一家店面。一直以为工作最稳定的春子，因为自己单身的个人状态，却被公司边缘化了。面对这种不公平的对待，春子感到自己无力反抗。想到这些事情，心中充满不甘的春子脱下鞋子，把零食放到一边，径直向喷水池走去。千春看到后也跟着跑了过去。春子踏进清凉的水里，仰头向夜空呼喊：不结婚难道就有错吗？夜晚的喷水池边，两个女人站在中央，对这个世界的不满尽情释放。画面突然转换，清晨的阳光总是让人心情舒畅。千春因家中某事，向春子提出要暂住他家1周。春子想委婉拒绝，但春子并不耐烦。就这样，千春再次在春子家的沙发上过夜。春子唤醒还在梦乡中的千春，半开玩笑的询问他打算在自己家待到何时。千春却不正面回答，凭借他的撒娇和赖皮本领，他又一次成功的让春子骑摩托送他去上班。千春被送到后，春子到达了自己的新岗位，那里是一家充满花香的花店。花店里有2个人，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。男的名叫工藤，是位画家，他在这儿工作2年了，靠这份工作维持生计。女的叫麻衣，还是个大学生。刚来的春子整天跟着工藤学习花店的日常运营。洗完澡的春子走出来寻找千春，想把自己心意的名片递给他，叮嘱千春有空来花店坐坐。当春子找到千春时，看到他的桌上摊开一本笔记本，上面列出了许多择偶标准。千春跟春子分享，这是他对未来伴侣的期望。笔记本旁是一份相亲对象的简介和照片。千春好奇地问春子是否想过结婚，春子淡然回答没想过，即便有人选，他也不愿结婚，因为他不愿改变现有的生活方式。千春表示他理解。那天下班后，千春按春子名片上的地址来到了春子工作的花店，站在花店门前，他看到工藤正忙着整理花束。工藤回头的那一刻，两人认出了对方。原来几天前，千春在和老朋友聚餐后，情绪受挫，失落沮丧地走在回家的路上，不小心被撞倒，是工藤将他扶起，还送给他一朵代表鼓励的非洲菊。没想到他们会有缘再次相见，千春心中充满喜悦。他把与工藤的邂逅讲给春子听，春子感慨工藤确实是个温暖人心的人。千春告诉春子，他决定开始接受相亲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千春和相亲对象见了几次面，两人谈得还算投缘，只是缺少那份心动。千春觉得那人条件不差，心想或许可以试着继续交往看看。在工作中的春子偶然看到了一篇博客，博客作者记录了自己的相亲经历。仔细阅读后，春子发现这个博客的主人，春子发现那个人好像就是千春的相亲对象。从博客中，春子了解到那名男子第一次见面时其实并不太满意千春，他继续与千春交往，仅仅是因为工作上的考虑和个人妥协。春子反复思索后，决定还是把这个真相告诉千春。他把自己的发现连同博客的内容都告诉了千春。千春读完博客后陷入沉默，毕竟双方都是在将就，无所谓对错。春子安慰千春说没关系，好男人不止这一个。正处于失落中的千春突然站起来，把所有不良情绪都发泄在了劝慰他的春子身上。春子选择默默承受这一切。千春因为相亲对象博客上的内容情绪失控而怒气冲冲，把所有怒火撒在了春子身上。第二天冷静下来的千春深思熟虑，决定还是要忠实于自己的感受，耐心等待真正的缘分到来，选择和自己真正爱的人结婚。因此他拒绝了相亲对象的求婚。处理完这些事情后，千春去便利店买了点心和啤酒。在结账时，偶然遇到也来买东西的工藤，两人一起去了之前的公园，坐在长凳上边喝啤酒边聊天。千春向工藤坦白了，因为自己昨天对春子乱发脾气，因此今天有些尴尬不好回家。工藤了解了整个事情，悄悄给春子打了电话。千春犹豫着往家的方向走，在小区楼下看到正在等待的春子，脸上露出了惊讶的表情。原来工藤告诉春子，有人想去找春子谈谈，让他下楼接一下。听到这个消息的千春有些害羞又手足无措，不知道该怎么办才好。最终他鼓起勇气向春子道歉，请求春子原谅他昨天的态度。两人和好如初。画面转换，花店的电话铃声响起，客户的要求是将之前预定好的花篮送到刚竣工的花园的展览上。春子主动请缨，要求亲自送花，因为那座花园曾是春子作为设计师的最终作品，他渴望见证自己设计的成果。春子推着沉甸甸的花篮到达了那个地方，前同事们见到春子纷纷上前打招呼，昔日的上司也停下来。他对春子说会尽一切努力帮春子回到设计部重新做设计。
春子望着自己的设计作品，心情复杂难以言表。与此同时，下班后的千春被同事硬拉去参加联谊活动，在那群平均年龄20出头的年轻人中，千春感到格格不入，不断自嘲不该来参加。好不容易熬到联谊结束，在回家路上，千春路过一家小餐馆，决定进去喝几杯。老板安排下，他坐在一个醉酒客人旁边，正要坐下时，他惊讶地发现，那人竟是他的前男友。两个同龄人久别重逢，一边吃着蔬菜片，一边喝着啤酒，愉快地聊了起来。男人向千春袒露，自己可能和未婚妻无法结婚了。千春回家后，把这事告诉了春子。春子警告千春要谨慎，寂寞会引发连锁反应。两个寂寞的人相聚，寂寞只会加剧。千春听后却似乎不太在意。第二天，春子有事要回老家，这提醒了千春。春子告诉千春自己晚些才能回来。千春回复说没关系，他也打算回一趟父母家。千春转身向父母家的方向走去，一边拨打给妹妹的电话。电话里，妹妹开始质问千春，妹妹责问千春为何没好好把握相亲的机会，接着就是一通家长里短的说教。千春感到厌烦，挂断了电话。他决定不再去父母家，但他又没有带着春子家的钥匙，于是只能在门外等候。他等啊等，却没等到春子，等来的却是前男友的电话。两个寂寞的人就这样在电话里聊起来，聊着聊着就聊到了深夜。几天后，那个男人邀请千春出去吃饭，为了感谢他一直陪自己聊天，还时不时地透露出自己依旧对千春抱有感情，甚至提出了想和千春结婚。男人伸出手，紧紧握住了千春的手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举动，千春没有拒绝。吃完饭后，千春跟随那男人进入了一家酒店的钟点房。她跟随前男友进了酒店房间，注视着这个曾深爱过的男人。他慢慢地走向自己，千春伸手遮住了嘴巴，告诉男人他需要先去洗个澡。千春靠在洗手台边，想到可能即将发生的事，她紧张得几乎无法自持，对着镜子审视自己的身材，担心身形走样，忧虑腰间的赘肉会让男人反感。就在这时，男人在房间里打电话的声音传来了，虽然隔着门，却能听清楚对话的内容。千春终于明白，那个男人心里爱的不是自己。他努力平复自己的情绪，强装坚强走出了洗手间。他劝那男人还是回去找自己的女朋友吧。男人犹豫了一会，最终决定离开。千春独自一人躺在酒店的大床上，自嘲自己真是傻得可以。次日，千春的妹妹来公司找她，妹妹一见千春就问结婚究竟是为了谁。原来妹妹因为结婚的事与父母闹别扭，妹妹只是想简单的邀请几个朋友小聚一下。妹妹不想要办婚礼，可是父母似乎不同意她的想法。面对妹妹的询问，千春也不确定该怎么回答。几天后，千春突然收到医院的来电，她急忙赶往医院，恰好碰到从病房出来的母亲。母亲告诉她，妹妹已经怀孕4个月。母亲这才恍然大悟，意识到女儿突然不愿办婚礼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发现自己怀孕。千春仔细一想，感觉妹妹可能是在顾及父母的感受，毕竟父母一向主张先结婚后生子才是传统的做法。如果要办婚礼，至少也要等半年，到那时妹妹的孕肚就会显而易见。所以为了不让父母在亲戚面前失面子，也为了避免男朋友受到非议，妹妹才选择了简单的聚会，不再铺张办婚礼。在医院等待期间，千春碰见了急匆匆来的父亲。医院的护士拦住了父亲，通过他们的谈话，千春得知母亲即将需要住院。父亲向千春透露，母亲体内发现了肿瘤，她需要住院接受治疗。母亲不想让女儿们担心，所以她选择了不告诉他们。妹妹出院那天，千春请了半天假去医院。妹妹告诉千春，母亲最终同意她不必办婚礼，一切简单处理就好。千春回想起父亲在医院说的话，女儿的婚礼是每个母亲的梦想，没有哪个母亲不渴望看到女儿美丽的婚礼模样。想到这里，千春决定停下妹妹。她决定告诉妹妹母亲的病情，为了实现母亲的梦想，千春打算为妹妹筹备一个小型婚礼，想让母亲在手术前看到女儿穿上婚纱的模样，不留下任何遗憾。工藤陪伴千春去挑选婚纱，店员向千春介绍了孕妇专用的婚纱款式，但需要提前预约，短期内无法立即提供。千春感到非常无奈，她联系了一位很久未见的老友，那位朋友也正好怀孕。千春希望他能提供帮助，询问他是否知道哪里能借到婚纱。意外的，这位朋友自己就有一套孕妇婚纱，他毫不吝啬地借给了千春。春子利用自己的人际网络，帮千春找到了一个合适的婚礼场地，一切都在顺利进行。千春整夜未能入睡，她根据妹妹的身材修改婚纱，看着自己彻夜劳作成果的婚纱，不禁露出满意的微笑。一早上，千春带着她整夜缝制的婚纱赶到了父母家，
母亲不解地看着千春以及那件洁白的婚纱和漂亮的蓝色捧花，新人在家人的见证下结为终身伴侣。看着一起长大的妹妹即将迈入人生的新阶段，千春忍不住眼泪盈眶。春子邀请了花店的同事在休息日来家里玩，千春得知后表示自己那天也休息，家里有客人来访，他决定要好好准备一番。休息日很快到了，同事们按时来到了。麻衣对家里宽敞又时尚的大露台印象深刻，他忍不住赞叹。千春和麻衣是第一次见面，两人简单的自我介绍了一下。麻衣在给春子递上礼物后，把自己的衣服和包包放下，迫不及待地去参观露台。工藤和千春是老朋友，听说千春在烤地瓜甜点，他主动提出要帮忙。千春从烤箱里取出了地瓜，发现略微烤焦了一点，工藤立刻走过来安慰千春说焦一点更美味。千春转头看向工藤，千春感到心里微微一动。春子站在露台上，偷偷地瞥了一眼厨房的方向，目送着厨房里热络交谈的两人，不知不觉间露出了笑容。一切都准备妥当了，桌上摆满了各种时令美味，他们四人围坐下来，边品尝佳肴边畅谈，这一幕温馨而美好。餐后，春子和麻衣在阳台享用咖啡，工藤和千春去厨房清洗餐具，同时打理厨房卫生。不明白为何千春与工藤总有说不完的话题。次日下班，千春走进了花店，她的母亲刚做完手术，千春想挑束花去医院探望，工藤建议选些鲜艳的花，那些能鼓舞人心的花朵。工藤正帮千春挑选花束时，一位暗恋工藤的画家学妹也来到花店。千春看着这位既美丽又才华横溢的女生，她与工藤的亲密让千春心生酸楚。离开花店，千春到达了医院，她的母亲叮嘱她要带家人向那些帮忙筹婚的朋友表示感谢。千春把花安置在瓶中，随后与妹妹一同步出病房。姐妹俩走出病房时，妹妹向千春提议工藤是个不错的人，建议千春考虑一下。千春尴尬地笑了笑，为了表达谢意，千春邀请春子和工藤一起去一家不错的餐厅用餐。到了晚上约好的时间，工藤因临时有事未能前来。千春看到春子独自一人出现，感到了些许失望，但她很快调整了情绪。工藤被画廊老板，也是学妹介绍的人召去画廊。画廊老板委婉地对工藤说，他看过工藤的绘画作品，老板断言他并不适合做画家。这句话深深刺痛了他，工藤感到心情一落千丈。眼前的画作曾是他无比自豪的杰作。工藤对画廊老板说，那就扔了吧。说罢便转身离去。同时，千春和春子正享受着花园餐厅的美景，细细品味着精致的前菜，两人愉快地交谈着。意外的是，春子抬头恰巧看到了他的前上司，他正带着家人也来到这家餐厅，回忆起与这个男人的不堪往事。春子的笑容顿时凝固，眼前的食物失去了所有诱惑。春子有意无意的，他的目光不自觉地追随那一家人，与前上司的妻子目光相交，两个女人的目光交锋。春子慌忙找了个借口告诉千春她必须立刻离开，就像逃离一般，匆忙出了餐厅。春子刚走，上司的妻子紧随其后，他叫住了春子，不动声色地说出了他的痛处，让春子羞愧难当。上司的妻子追出来叫住了春子，她感谢春子多年对她丈夫的关照，还特别强调不仅仅是指工作方面，还有私人生活方面。春子听后脸色苍白，原来这个女人全都明白。愧疚和不安让春子赶紧脱身而去。此时千春还在餐厅独自坐着，她完全不知发生了什么，只是郁闷的一杯接一杯的喝酒。喝得微醺的千春来到了小公园，发现工藤正坐在长椅上，他径直向他走去，吓了工藤一大跳。千春向工藤表示祝贺，以为他在画画上取得了突破。工藤向千春坦白，他被叫到画廊的原因并非是有所进展，而是被告知他永远不会成为画家。听到这些，千春借着酒意要求工藤带他去那家画廊。如果你不带我去，我今天就不打算回家了。工藤只能苦笑。夜深人静时，他们来到了画廊，千春在外头使劲敲打大门，老板被吓得差点报警。千春坚持要回工藤的画作，这一番折腾让他酒意大减。在回家的路上，千春因自己的冲动向工藤道歉，工藤说没什么，反而感激千春所做的一切。他说如果将来还继续画画，一定会先让千春欣赏。第二天一早，千春提前起床做了烤地瓜甜品，准备在上班前送给工藤。千春走进花店，发现工藤正倚在桌上沉睡，他把点心放在桌边，然后转身走向昨天拿回的那幅画。出于好奇，他打开了画布，拿出了画作。瞥见画面的那一刻，千春感到心凉了一半，画中的女孩竟是工藤的学妹。千春注视着画上的完成日期，又看了一眼酣睡的工藤，心里突然明白了什么。原来这么多年，
工藤一直暗恋着自己的学妹，千春小心翼翼地放回画作，慌忙抓起桌上的点心离开了。由于太过匆忙，不小心撞倒了装花的水桶，工藤被吵醒，而千春此时已远去。千春闺蜜的丈夫公司倒闭了，闺蜜和老公要回老家处理事务，所以他们请千春帮忙照顾孩子一晚。千春欣然答应了。为了让孩子开心，下班后千春直接去了玩具店，挑选了许多不同的玩具，还买了许多小零食。到了约定的日子，闺蜜把孩子送过来，孩子一开始有些生疏，既不吃也不喝。千春带着孩子去了附近的公园玩耍，终于把他哄得开心了。但小孩子的精力真是让人吃不消，没多久千春就感到精疲力尽。无奈之下，千春向春子寻求帮助，春子没办法，只能让工藤去帮忙。千春打开门，发现站在门外的人不是春子，而是工藤。他非常惊讶，惊讶之情溢于言表。千春尴尬地邀请工藤进屋，让工藤陪小孩玩，自己则去准备晚餐。三人共进晚餐时，小孩悄悄对千春说，他在公园里把小石子塞进了鼻孔，现在感觉非常不适。听到这个消息，千春和工藤都急了，赶紧带着孩子去了医院。两人一起护送孩子去医院，医生成功地取出了鼻子里的石头，并严肃地提醒他们，作为父母要好好照看孩子。工藤正要解释他不是孩子爸爸，话还没说完就被护士请出了治疗室。最后他们手牵手离开了医院。医生的误会也是情有可原，毕竟他们看上去真像一家人。第二天，闺蜜家的事情处理好了，来接走了孩子，家中再无孩子的嬉戏声。千春忽然感到了空闲，心里也泛起了一丝寂寞。下班后，她不知怎地来到了小公园，发现工藤独自坐在那里。千春悄悄接近他，递给工藤一包蔬菜片，作为感谢他帮忙照顾小孩的小礼物。两人坐下来聊了起来，谈论起孩子，又说起了将来，心中的不安和迷茫开始在他们心间盘旋。两人不约而同地喝了一口啤酒，又同时伸手去拿蔬菜片，接着又是一口啤酒。看着这默契的举动，不成为情侣都觉得说不过去。千春和工藤似乎也察觉到了这一点，都不禁相视而笑。学妹打算扩展自己的绘画事业，准备去巴黎寻求新机遇，并且邀请工藤一同前往，希望工藤在巴黎能够找到欣赏他画作的贵人。工藤拿着学妹递给他的巴黎机票，却没有立刻做出回应。机票已经买好，但还没订酒店。学妹去了旅行社，希望他们能帮忙安排剩下的行程。结果巧合的，他找到的是千春所在的旅行社。千春得知工藤可能要离开，以后或许要在巴黎定居，他先是吃了一惊，但职业素养让他并未表现出过多情绪。天知道，他心里实在是难受。那晚，千春在客厅翻阅一本单身生活技术的书，被从房间走出来的春子看到了。千春询问春子是否做好了老年生活的准备，包括老年单身的必需品，比如住房、保险、存款和生活意义等。得知春子做好了充分的准备，千春再想想自己，突然觉得自己一无所有，对未来感到更加迷茫。几天后，千春在街上被人塞了一张房屋广告，他计划在休息日去售房处看看，希望春子能陪他一起。春子有事没法同行，但又担心千春一个人去，于是请工藤陪同千春。他们一起到了售楼处，听了销售员一番推销，可以看出千春对这公寓颇有兴趣。他询问销售员首付需要多少，销售员说，其实审核工作稳定性可能更关键，这正是千春所缺乏的，因为他只是一名合同工，随时可能失业。了解到千春的职业情况，对面的销售员脸上露出了难色。离开售楼处后，千春感到心情沉重，不停自语合同工身份的他，似乎买房只能是梦想。工藤注意到千春的沮丧，便走上前去安慰他。他们漫无目的地走着，不经意间来到了出狱之地。千春向工藤提起学妹来定行程的事，谈及了那次的细节，坦言自己知道工藤将去巴黎。千春鼓励工藤不再犹豫，应该和学妹一起去巴黎，那里才能实现自己的梦想。春子的前上司联系了他，希望与春子重修旧好。男人表示自己已经离婚，并且辞去了公司职位，打算创业开公司，期望春子能和他一起奋斗。春子对此感到非常吃惊，惊讶得无法言语。春子设计的公园荣获了年度设计奖项，前上司打电话来恭喜，感慨春子才华不应被埋没，再次邀请春子和他一起工作。春子回到父母家，和母亲分享获奖的喜悦，母亲为春子感到骄傲。春子向母亲透露，前上司计划开设事务所，并邀请他加入。春子正在考虑是否再次冒险，母亲直觉敏锐，似乎洞悉了春子与那男人的关系。母亲用自己的经验劝诫春子，不要介入破坏别人的家庭，不要伤害无辜的人。春子听后陷入深思。千春似乎感冒了，
下班回家后就躺在沙发上，一边擤鼻涕一边看电视。电视正播报关于孤独死的新闻。春子回家见到千春躺在沙发，询问他是否感到不适。千春回答自己觉得很冷。春子建议他最好躺在被窝里休息，或许会觉得好一点。千春蜷缩在沙发上，是因为害怕生病后无人知晓，孤独的离世。春子望着这位傻气的女孩，缓缓蹲到她身边，轻声安慰说：“没事的，我在这里照顾你。”春子为千春熬了一锅粥，拿出体温计给她量体温。当温度计上的数字显现时，千春自己都觉得难以置信，度并不算是发烧。千春尴尬地望向春子，其实她身体并无大碍，却装出一副病重的模样，感到无地自容。周末时，千春邀请春子赏枫叶，俩人想法不谋而合。春子骑着酷炫的摩托，带上千春，一起驶向枫叶绚烂的地方。他们边赏叶边闲聊。千春对春子说，他不再让自己为未来忧虑，而是要全力享受现在。工藤最终决定与学妹同行巴黎。学妹听到了肯定的回答，她的喜悦溢于言表。与此同时，千春的旅行社迎来新伙伴，是从总公司调来的新来的男同事，高大英俊且单身，被公认为最佳结婚对象。店长特意安排千春协助这位新星开展工作。男同事请求千春帮助策划新的项目，这让千春感到意外，因为过去只有正式员工才能参与企划。工藤向春子透露，他决意前往巴黎重拾画笔，渴望再次实现自己的梦想。春子立刻表示支持。第一次在工作中承担重要任务的千春投入工作极其努力，不惜牺牲睡眠，按照自己的想法整夜编写企划书。次日，千春把自己精心准备的企划书交给那位男同事审核，他对千春的工作给予了高度评价，决定将千春的方案提交给店长进一步讨论，让千春听了不禁喜形于色。他连声感谢，内心充满期待。原本在爱情路上遇挫，没想到在职场上看到了希望的曙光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店长对千春的企划书评价甚高，认为这个方案新颖有趣，认为值得一试。随后却指派了那位男同事和另一位男职员来负责这个项目的实施。千春得知这一决定，心如刀割。那份企划明明是他通宵达旦的心血，最后的结果却是和之前一样，只能旁观别人执行，他只能做些杂物，比如为他们倒水送茶。千春强忍着泪水，不让满眶的泪珠落下。工藤买了新的绘画工具，来到小公园，拿起画笔，他开始尝试以公园为背景作画，但可能是因为太久没画，他对作品总是不满意，画了又擦，擦了又画，反复修改。他的追求完美让他不断重画。失落的千春下班后来到小公园，看到工藤在那里全神贯注的画画，他本想打个招呼，但最终决定不去打扰他。正当千春准备悄悄离开，工藤却叫住了他。他询问千春今天发生了什么。千春并没有把心事吐露给工藤，他只是告诉工藤自己的企划得到了上司的认可，并决心继续努力工作。随后千春带着笑容向工藤道别，而回到家的千春却不再掩饰自己的脆弱。他在沙发上沉溺于无尽的叹息之中，全然失去了斗志。春子看到千春今天与昨日判若两人，忍不住询问起工藤即将去巴黎的事情。你就这样不留他了？千春说，他在我心中就像一线希望，所以我更希望他能追求自己的梦想，去实现他的目标。千春躺在冰凉的地板上，脑海里浮现出和工藤的每一个瞬间。他拜托春子帮他把一束野生玫瑰送给工藤。工藤凝视那些花朵，似乎从中汲取了勇气与力量。他重新拿起了画笔，这一次画得流畅无比，不停歇的一笔带过。不觉间，东方已泛白。千春整理了一下情绪，下定决心再尝试一次，期望公司能允许他参与到企划的实施中。千春对工作的热情和坚持深深打动了男同事，他画了整整一昼夜，最终完成了杰作。工藤对着自己画作陷入沉思，又从口袋里掏出千春亲手写的卡片。他收起画板，抱着画作和那束野玫瑰，快步向千春的家走去。工藤希望千春是第一个看到他画作的人，这是他曾给千春的承诺。接近千春家时，工藤目睹千春从出租车里走出，跟他一起的还有另一个男人。千春和那男人谈笑风生，临别时那男人竟然吻了千春。这一幕恰巧被对面的工藤看见，男人突然向千春表白，说自己喜欢上了他，希望千春能接受他的感情。千春回到家里，呆呆地坐在沙发上，似乎还没从刚才的事情中回过神来。他向春子坦白，刚才公司新来的同事吻了他。春子立刻拿来小凳子坐到千春身边，兴致勃勃地询问千春的感受。千春沉思了约莫3秒钟，然后说感觉很安心，原来也有人这样喜欢我。第二天，店长把千春叫进了会议室，
店长开口说，公司打算明年初进行重组，需要重新调整人手。经过商议，千春下个月起就不再续签合同。换句话说，千春面临失业的境地。这消息对他来说就像晴天霹雳，千春当场就愣住了。午休时，他走进了便利店，意识到自己马上就没收入了。他挑了最便宜的饭团当午餐。那个男人突然出现了，他也拿起了和千春一样的饭团，说他想和千春一起吃午餐。他是从店长那里听说的，知道千春的合同快到期了，想到他一定很难过，所以特意跟来。男人提出带千春去放松放松，或是请他吃一顿大餐，只希望他能好受一点，让我成为你的避风港吧。这番话真是让人感动。千春听了，心里五味杂陈。休息日，千春去了职介所，中介直言不讳地告诉他，以千春现在35岁的年纪，再找工作会很困难，毕竟千春没有任何专业证书。听了中介这番话，他感觉自己像是坠进了冰窖，有一种寒冷从骨子里散发出来。工藤计划下周去巴黎，所以他向春子说明了自己离职的日期。春子问工藤，你是打算和你的学妹一起去巴黎吗？工藤解释说，在他意志消沉的这些年，学妹一直在默默支持和信任他，因此工藤感觉自己不能辜负他的期待。春子无意中瞥见了工藤之前完成的画作，是一束鲜活盛开的野蔷薇。春子突然想到千春曾经的话，千春说过自己很想看到盛开的野蔷薇，可惜那时并非花期。而工藤的话不就是对千春愿望的回应吗？春子恍然大悟，两人心里都藏着对方，但谁也没勇气先开这个口。春子回了家，把工藤下周离开花店，接着要去巴黎的消息告诉了千春，并且再次确认千春的想法。你真的打算对工藤隐瞒自己的感情吗？千春笑着，故作轻松地回答说，没事的，就这么定了。千春还提到自己在考虑是不是应该跟公司的同事结婚，然后辞职。春子清楚千春一直在欺骗自己，隐藏自己的真实情感，不断找理由说服自己，假装对现状感到满足。千春不仅不听春子的劝告，反而开始指责春子真是无法叫醒一个装睡的人。春子直接给了他一个耳光，这或许也是种无奈，对他的不幸感到悲哀，对他的不争气感到愤怒。吵架过后，千春带着行李离开了春子的家。春子像往常一样准备去工作，他看到车库里的2顶头盔，不由得感慨万千。春子迅速调整情绪，骑车去了花店。工作中，春子突然感到一阵眩晕，蹲下来休息了好一会才觉得好些。下班后，春子去了医院，医生告诉她，头晕是由子宫肌瘤引起的，且肌瘤有增大的趋势，建议她尽早手术。考虑到肌瘤的大小和位置，可能需要摘除整个子宫。听到这些，一向坚强的春子也开始感到不安。虽然她已经决定了自己可能一辈子都不会有孩子，但当真的面对生育能力可能变成0的情况，她心里依然感到犹豫。工藤开始整理家中的物品，为即将前往巴黎做准备。路上接到了以前的画廊老板的电话，画廊老板约工藤见面，对以前对工藤的打击向他道歉。画廊老板告诉工藤，千春曾经独自一人来到画廊找过他。千春跟他说，人有无限的潜能，不该随意给别人贴上无能的标签。听了画廊老板的这番话，工藤想到了千春默默为他付出的一切。工藤沉默了一会儿，春子正忙着准备工藤的送别会，没有千春大厨帮忙。春子觉得自己做的菜不够美味，幸好买了些熟食，桌子上摆满了食物。3个人一边吃一边聊天。麻衣说他白天去过千春的公司，想请他一起来送别会。千春说有空就一定来。听麻衣这么说，工藤和春子都同时问，真的吗？很明显他们都很希望千春能来。而千春其实已经在春子家楼下，但他在犹豫是否上楼。他想起上次离开时和春子的不愉快，担心春子还不愿见他。千春低头看着手中的钥匙，纠结了一番后决定不上去了，最终还是决定不去了，转身离开了。千春来到了小公园，这里留存着他和春子、工藤的美好记忆。送别会结束后，工藤离开春子家，直奔小公园，一路飞奔，到达时已经气喘吁吁。工藤希望在这里能见到千春，但四处望去并没有发现他的踪迹。工藤看着空荡的长椅，无力地跪在地上。而在另一边，有人向千春求婚了。千春回答说自己已经35岁，这个年纪生孩子可能会有难度，而我很快就会面临失业，我并不是理想的结婚对象。男人回答说这些都不重要，随后把戒指递给了千春，希望他能好好考虑一下。这时工藤接到了学妹的电话，得知出发时间提前了，结束了当天的工作，准备乘坐晚上9点的巴士前往机场。工藤出发之前把一本素描本从包里取出交给了春子，希望他能转交给千春。春子回到家后
忍不住翻开了素描本。素描本里是工藤凭记忆为千春画的肖像，画中的千春笑得很幸福。春子给千春打电话，告诉他工藤的出发时间提前了，很快就要离开。他劝千春一定要把握住幸福，别让自己将来后悔。春子说完加油这句话后，还没挂断电话，就疼得晕了过去。千春感到事态不妙，拿着电话就往春子家冲。在救护车上，春子依然督促千春，让他赶紧去机场，不要错过真正的幸福。千春哭着摇头，紧紧握着春子的手。在机场等待登机的工藤看着时间一分一秒的流逝，不断地望向出入口，但始终没能等到那个期待的身影。千春经过深思熟虑，决定对那个男人坦白，说出自己心中有别人，然后退回了戒指，拒绝了那个男人的求婚。为了更好地照顾春子，千春搬回来了，两人重新开始了同居生活。春子因为这次晕倒，决定去接受手术，不再有任何犹豫。她不希望总是活在担忧中，担心自己随时可能晕倒。她决定将自己的全部生命投入到意义非凡的庭院设计工作中。与此同时，千春也开始准备考取资格证书。在春子手术的那一天，恰逢千春考试之时，两人紧握着对方的手，互相传递着最深情的祝福。考试一结束，千春便直奔医院，见到春子平安躺在病床上，手术大获成功，她终于可以安心了。生活就这样一天天继续，直到有一天，千春收到了工藤的学妹从巴黎寄来的信件。信里提到，工藤在起飞前突然改变了主意，决定不去巴黎，而是选择留在日本，从头开始，依靠自己的力量。学妹在信末也送上了祝福。千春读完信后，立刻拿起手机拨打工藤的号码，然而号码已经停用。千春一时间不知所措。就在他几乎失望之际，接到了工藤用公共电话打来的电话，两人约定在小公园见面。工藤告诉千春，他打算去北海道重新开始他的生活，并在绘画界重新站稳脚跟。千春告诉工藤，自己决定不再与他人结婚。工藤随即展示了自己精心绘制的画作给千春，千春一眼便认出画中描绘的是盛开的野蔷薇。两人最终向对方敞开了心扉。千春幸福地笑了，经历了那么多曲折，幸运的是，他们最终还是找到了彼此。